今天又是一个喜庆的日子，三湘又一个楼盘开通了香港直通巴士，那咱们的大湾区啊是越来越紧密了，方便咱们香港的业主啊出行。这个楼盘呢就叫凯博风景，从这里的话坐这个大巴直达香港的话，只需要不到1个小时就可以了，并且它的首付呢只需要2万块。而且还是精装修拎包入住，并且呢，它的环境还特别的浪漫，配套呢也十分完善。那接下来老规矩，航拍走起！果然是山清水秀，4万桃源，非常符合香港人豪宅的气质。对了，这是一套3井大豪宅，它的面积呢是1000尺，也就是98个平方。而现在找房叔搞特价，9000多就可以拿下，还是精装交付，并且如果你不想给那么多钱的话，2万块就可以先让你入住进来。那这么好的房源，是不是应该给房叔点个赞、点个关注，一键3连？这个呢，就是你家的一个超大景观阳台，从这里开始到这边全部都是赠送的。从阳台进来以后，就是你家的一个会客大厅，客厅开间4.5米，老板出门开路虎。这个圆形的这个水晶灯寓意着花好月圆，团团圆圆。再往这边呢，就是你家的一个餐厅，秦时明月汉时关，全家就在这吃大餐，做的是长方形的，寓意着长长久久。再往里走，民以食为天厨房就在这里边，顿顿烧烤，小海鲜，人生不过3万天，日子赛过活神仙。这边还有一个生活小阳台，可以放洗衣机、晾晒衣服，很方便。入户门呢，在这个位置，咱们这个是2梯4户的，是非常的到位，专梯入户可以说得上是还是密码指纹锁，问君归期未有期，密码指纹3合1。哇，这个电视背景墙太漂亮了，来摄影师给大家看一下，这种桂林山水甲天下的这种风景，就在你家的背墙展示，特别的高大上。看一下里边的布局，李白乘舟将欲行，看看这个厕所行不行？非常的丝滑瓷砖上墙，金碧辉煌。它是一个标准的3房户型。这边呢是长辈间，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宝，这里住着老领导。再来看一下对门这间儿童房，
住着祖国的花朵，愿他以后的人生也能风风火火。最后呢，参观尊享主卧，主卧套房带你飞，大哥抱的美人归，一杯接着又一杯，哇，这个主卧带主卫，太棒了。来看一下你们睡觉的地方，这边呢是嫂子的衣帽间。一进主卧心不慌，嫂子的衣服啊、帽子、鞋子往这抓。主人房里摆张床，你和嫂子啊有的忙，你们的爱情到地老天荒。还有这么大的落地窗，满眼的山与绿，对不对？让你的眼睛啊充分的洗澡，看看蓝天白云，特别的云卷云舒。那整套房看完了，总结一下3大亮点。第一，它的地段非常好，位于珠海的后花园3乡镇，它与珠海的唐家仅1路之隔，所以它的位置非常好。通过这个大楼巴士啊，因为已经开通了这个直达巴士，去香港的话大概1个钟就可以了，所以地理位置啊特别好。主要是它的环境很好，是不是？在于它在乎山水之间也，是不是？世外桃源。第二个就是它的格局很棒，98平方，标准的3房2厅2卫户型，还是东南的一个朝向。第三个就性价比了，那珠海唐家那边卖2、3万一个平方，这里的话不到1万块，并且还可以首付2万块就可以轻松拿下。那对于香港的你呀，来这里买一套度假自住，真的是性价比超高。你点个关注啊，点个赞，咱们下期视频呢不见不散，再见。善恶皆会得报应，祸福自然有天理。姻缘桩桩似线牵，万事悠悠当